它那个都必须有那个什么，因为制造广播嘛，广播的话有音效啊。哦，你现在做音效，做音效的，对。哦，现在让你认识声音。对。然后来。这个的话，这样子拉，轻轻的，不要太重，太重它这个会，它这个因为是粘的哦。来，你可以试试看。对，打雷，打雷的声音。对，这是空的，所以它因为是那个音效的关系，哈。对。哦，风向好大哦，然后手去拍它，对，然后你这样子的话，就是走在树叶上面，鸟飞有没有？对，有没有鸟拍翅膀？有声音吧？没有声音，你刚才。从前从前有3只小猪，有一只呢，它是盖了很坚固的屋子，所以它没有被大野狼的风啊什么的武器啊被弄坏掉，然后其他2个都被弄坏了。好 ，OK。大家好，我是蔡慕容，我今年6岁。我今天是要来讲3只小猪的故事哦。从前从前有3只小兔，有一只呢，它是盖了很坚固的屋子，所以它没有被大野狼的风啊什么的武器啊被弄坏掉，然后其他2个都被弄坏了。可以了。好，再来哈，这个爱教育2选1在里面那个这里 ，OK， 好，我们来做。好啦，1最多，1代表什么？等等。你喜欢什么？你喜欢妈妈做什么？1最多个嘛。透过拥抱、拍肩、亲密的身体接触，就能感到关心。OK， 好，他是1最多，因为他还看不懂字。好，那是什么东西？来，再来一个好可爱的雪人呢，恭喜你呀！你要拼什么？哇，你拼这个感觉蛮难的哎，选了一个挺难的。来看我来，眼睛。你帮我完成啊！我想说只是拼它外面的东西了。听友会哦。那第4，你手摸进去猜一猜它是什么文物？哦，这猜得出来吗？猜得出来。里面，然后什么文物？可是它很对，要猜是哪一个？也真的很感谢那台给我们有这样的机会参与制作最右边那个，尤其大家也看了这个是吗？哇，好厉害哦！猜文物，回想我以前小时候，这就可以了。这样子的传承的这种方式来指导，然后给我们。选蓝色吧，你选蓝色啊，比较，因为你看不懂字啊。对啊，谢谢。蔡慕容，你站过去，你站过。下一张来。哎呀。德瑜再来。拍它就可以了。它的鱼在哪？哦，这只你的鱼。手机要不要给我？那你另外一只鱼在哪里呀？因为这只鱼比较大。有出来了。好，来看我哦。蔡慕容，看那边。OK。盖章还可以拿小礼物来，请你们盖过吗 ？L， 我保证有 L 吗？好，你把它拿起来，你就变手术了，请转过来。OK， 好的，我帮你拍一张。水枪。那就水枪喽。我们水枪只剩4斤。请问只有小孩可以选礼物吗？大人可以选吗？什么？只有小孩可以选吗？只有1张卡就可以。那我们2张卡，那你还可以再选一个。你再选一个，妈妈说你可以再选一个，你想要哪一个？你想要什么？猫咪带蛋，你想要哪个颜色的猫咪？这个颜色好，没问题。好玩吗？好啊，做啊。这边做。还可以帮我们打卡。
花用好之后转过来帮你拍一下。好，来看我。大家好，我是教育电台主持人，我叫做蔡慕容，今天跟大家分享我最喜欢的动物是兔子。谢谢大家。然后把它慢慢的、小心慢慢的拿出来。可以之后呢，把它拿出来哦，安菇贵这样就完成了。来拍张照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。要把它塞进去可以吗？可以。它这有。来，小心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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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跟它一样长就可以了。吃过。那你有吃过吗？没有。那如果你真的不会拉，有困难找大人吗？是我们在这个圆形的边边给它都压一压，然后压一下还很湿，所以我们要让等一下让它干。那你等的时候你可以继续画。好 ，OK， 这是我们做的雷声筒，走吧。好 ，OK。好，翻一颗就有了，就过关了。来，自己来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边进来这边，可以哈。好来，可以用前面，OK。好，你没有学过。你好了。可以再一次吗？我没有录到哎，可以再一次吗？再一次。可以。好，再一颗。好来，加油。哎，有了，对，好，完成。再来，加油，哥哥加油，哥哥加油。干嘛要再办一次啊？哎，要挑战哈，真的要挑战哈。好来，慢慢来啊，差一点没关系，再来，有。要挑战下一关哈。来这边，好来，来有 OK， 完成。看我一下，它很难哦，太难。再瞄准，你没有瞄准，来，给你。对。要拉那么远吗？好来，哎，找到了。这2颗哦。啊。加油！要倒2个。哦。好，来预备，开始。这没有啊，再一次。哎，好，成功 ，OK， 它一样啊。浏览游戏版上各类商品比较的介绍。接着，巧克力，是不是？是啊，很像巧克力还是？还是啾啊？也很像巧克力，我觉得是巧克力。这个吧。耶，答对了。
对，就是这样子，按。所以呢，我来问这样多久？请问我是哪一个？这样子11秒吗 ？OK， 你完成了，恭喜你！好了，我们要走喽。他本来就会走啊，机器人啊。他是机器人，他当然会走啊，不然。但这边对他来说太小了，他不好走，他不好移动，然后他要找说他怕撞到。转过来吧，麦宝 ，Hello， 转过来。他在寻找要怎么走这个位置啊。好，请你们继续。好，没关系啦。好，那凯旋现在在忙，只能遥远的彼端。拜拜，下次见，拜拜，走喽。